大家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刺客教条大革命。讨厌，昨天那个楼梯到底在哪里啦？该学开锁就还不能学啊，还不给我学。哎，打完序列舞吧，我已经存好技能点数了。你说跳出来那个是东西吗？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。自从我电脑中毒之后，杀完毒就变这样。我一直没有空重灌它。我还是乖乖的把所有人都击杀完好了。Shake me, dog. 我要去哪里找死亡转角啊？这时候。从那个建筑上来，那我在这边等。Je peux vous aider, citoyen? Vous n'avez rien à faire ici. Straight on. Si vous cherchez de l'argent, ce n'est pas. Vous n'avez pas le droit. Dors. 哎，他们传回去了。狭窄的地方，你们就不能一起对付我，不是一个好办法。哦，又是枪兵，看我现在来解决你。走过来了，很好。Must be hereabouts, but where? Huh? 30 pike off to. Where are you? You're no patriot. Damn you! You'll pay for that. 居然这样有看到我。Watch for a thing.哎！还有人追过来吗？Oh!
或许把他们通通杀光，门就会开了。那为什么门都不开？先把枪兵都杀光。打中头。Think you can lose me? Ha ha! Hello? 超级死亡转角，这样也行。Now I shot ya! Quick! 还有吗？哦，是这个。欸，可是昨天应该不是这里啊。算了，他或许会换吧。干嘛不用爆竹玩死亡转角？可是我是有用哦。之前我用爆竹，他们都不太理我，我以为爆竹是一个烂东西。好，最后可以试试看。什么？并不会。你说门的位置是固定的吗？还是我记错了哦？Well, what can I do for you? Patel eventually joined the assassins. Nice rescue. 终于解完了，想要解很快，结果还是解了很久。搞什么？他还要再解一次，下次再解好了。反正那时候每一集都是人头不保，大家就不想理我了。解谜吧！并不会全部杀光就打开，这样子。那他应该是两个关着，一个开着，然后可能是随机的吧。哪一个是信使？啊，这或许不用用那个，我可以用前行啊。还是被发现了。对啊，让我地点换好几个固定模式，互相随机。哦，原来如此。
然后他想说我去之前去的地方就没有找到人。在袋子里有许多骨骸，包含一颗镶有金牙的骨头。新位置河岸，河岸肮脏的麻布袋。这里有人可以问。What a gold tooth? Not many folks with gold teeth.There's a barman right close by, at the Limping Dog Tavern. I'd hate to think he's been killed. 酒馆的人，酒馆的人或许有装金牙，可能是他被杀了。I found that bag sitting in the mud. Did you see? A gold tooth. I only know one man with a gold tooth. He lives with his daughter on the Rue de la Verrerie, number 5.还有两个可疑的装金牙人，可能是他们死了。乱杀人。哎，这边还有线索吗？不是，这是指控。哦，有一个超远的，当侦探真辛苦。虽然有个五星的任务可以观察守卫站位，去推断宝箱的位置。是哦。我现在只解过一个五星任务，五星任务超难解的。诶，我错过地点了吗？What will it be? Gold tooth? Yeah, this front one right here. I'm damn proud of it.Real tooth got knocked out in a bar fight. 酒保啊，金牙还在，所以死的不是他。酒馆真的只有一个东西吗？有没有漏掉？没有，为什么探索地点会增加啊？有信使，这样总行了吧？耶！那个任务有死亡转角可以玩，处理好的话会解得很快。是哦，那好，我最喜欢用死亡转角了。那这个死亡转角会不会太强了？ Bella, listen to me. You mustn't carry on this way. Oh, Jamie, he's been gone for days. What shall I do?都还活着。Bella's father went out to make some purchases 3 days ago and never returned.
Your grandmother is always making lists of errands for him. What am I to do? 他出门了。I can't sleep. I scarcely can. My father has disappeared. He's easily recognized. Tall, has a gold front tooth. He can be rather strict, but he has my best interests at heart. <音>要不然去老闆你們都很喜歡爬外面牆壁就對了奇怪了一家人 I'm the girl's grandmother, bless her heart. I'm too frail to run errands, so her father would do them. I'd given him a list and sent him out to buy some things. I don't remember everything that was on that list, but I did want some things from the merchant right down the street on Rue des Lombards. 在红趴接了商人。 杰米写了信，杰米寄给贝拉的信，你知道我对你的爱有多深吗？我的每一缕呼吸都为了你而叹息。无论面对多少险阻，我永远都属于你。上面的回信地址是杰米·麦克阿瑟·贝敦普瓦瑞杰。该不会是爸爸反对，所以他就杀了爸爸了 ？I'm the girl's grandmother, bless her heart. I'm too frail to run errands. <音>全部都是哎，好像有四个固定模式，有一个在最近的房子里。等我玩到就会知道了吧。现在多人可以自己玩的话，我就会把它玩完。<音> Asked me where it was. He left his list behind. Oh, 有清单。清单可以剪。皮鞋、布刷子、龙妈街十二号杂货店。下一家是肉铺，波地准备撕掉，笔记处于不同人之手。 我要去杀信使。你还完成三组了啊，贝奇！没关系，已经完成。哇，好多钱哦！真好。 肉铺吧，因为这边市集，类似的袋子里面都是猪骨头。 看来很可疑。切奥刀和使用过的围裙。碰到头。
and he jumped me in my own shop. He was wearing a tradesman's coat and a three-corner hat. Oh, he had some kind of crazy accent. Scottish, maybe? 一个商人. <音>动物的内脏，一双女人的皮鞋，一卷布料，以及一些小东西。还有哪里没有去过？ 推他。他可以收集，这刚刚收集了。 穿这个吗？要是在骨头区看习惯了之后就还好，没有那么可怕。真的是猪骨头吗？就可能是猪骨头吗？他又没有办法告诉我是不是。 现实。 也算成功，觉得他的判定标准有点奇怪。Jimmy就是你，其实是人骨。 谁是Jimmy啊？他人名太多了，我记不起来。嗯，在二楼吗？ 是二楼，吉米的屋子。离我女儿远一点，别打她的主意。艾莎注定要跟出色的对象交往，绝不可能嫁给一个荒唐可笑的苏格兰人。 我不准你再跟他来往，就是吉米啦。
动机也有了，苏格兰人的目的也有了。贝拉写给吉米的一系列情书，我真的很爱你，但因此感到绝望。我的父亲绝对不可能让我们在一起的。所以现在全部调查完了，我觉得是吉米，杰米啦，杰米在哪里啊？我怎么知道杰米是哪一个啊？记得杰米在哪里吗？有人记得杰米在哪里吗？他在贝拉的屋子。我选他咯。你们都猜错了，其实是贝拉，其实是贝拉。他为了跟杰米在一起杀他爸爸吗？这好像不是不可能啊，可是这样太过分了吧？不是，我不要，我不愿意相信。我觉得我想先猜杰米。His father went out to make some purchases 3 days ago and never returned. The grandmother's always making lists of errands for him. Yes, I turned him into mincemeat and he deserved it, old miser. 还好不是他女儿。事实很可能是这样，他们两个都是共犯。那你玩这个游戏要想的很单纯。可是我觉得我做了第一个解谜，那个什么葡萄园的教室，那个就很复杂，我完全想不到。后面两个倒是还好。I should have chopped you up into haggis as well. 啊，你想得美哦！我都可以打十个，可以吗？我不知道哎。Chopped him up, 感觉可以。Nasty business. Well, pick a weapon.可以给我一把强一点的枪吗？拜托拜托！Having trouble？ 哎，枪五哎！看起来好帅哦！是好弱哦，跟我现在的武器比起来。看了，等存钱存到再来换长武吧。Having trouble. It's a tough one, isn't it? 如果你玩的是福尔摩斯，就不会这么简单了。
这样，我没玩过福尔摩斯，但是我应该解不了吧？我看小说的时候都无法理解福尔摩斯在干嘛。打十个杂鱼，不会啦，有烟雾弹，十个长官搞不好都打得赢。他加上幻影之刃直接射杀射杀的话，光是幻影之刃就杀五个了。啊！我杀了你！不是我啦，你认错人了。哇，这样奖励大概没了。哦，就是你，干嘛戴眼镜出门？就是因为神装才能杀十个，对不对？再去也解完了。